姐妹平安，欢迎来到读经悟道时间。我们今天要读的经文记载在圣经旧约创世纪第二章十八到二十五节。耶和华上帝说，那人独居不好，我要为他造一个配偶帮助他。耶和华上帝用土所造成的野地各样走兽和空中各样飞鸟都带到那人面前，看他叫什么，那人怎样叫各样的活物，那就是他的名字。那人便给一切牲畜和空中飞鸟野地走兽都起的名，只是那人没有遇见配偶帮助他。耶和华神使他沉睡，他就睡了，于是取下他的一条肋骨，又把肉合起来。耶和华上帝就用那人身上所取的肋骨造成一个女人，就领他到那人跟前。那人说，这是我骨中的骨，肉中的肉，可以称她为女人，因为她是从男人身上取出来的。因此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联合，二人成为一体。当时夫妻二人赤身露体，并不羞耻。感谢主，我们刚才所读的经文是记载上帝为亚当，我们的始祖，造一个配偶，并且称他为女人。这个故事是关于人堕落之前唯一的一件人与人的关系，就是我们所讲的人类堕落之前的伦理关系。人与人之间属于伦理关系，我们讲的伦理，伦就是人与人的关系，理就是自欲之道，就伦理应当有。所以伦理实际上是关于人伦当有的合适的相处之道。所以伦理包括两个内容，一个是人与人事实的关系，父子关系、君臣关系、朋友关系、兄弟关系、夫妇关系。而道德是应当如何，应当父慈子孝、兄友弟恭、朋友友信、夫妻相爱等等。那么这一种伦理是人与人、人与世界，也就是说人与创造主之间的关系，是关乎我们的信仰。而人与其他的被造的关系才是关乎伦理。那么这一些信息在整个圣经中是非常明确的，就关于信仰的是人与上帝的关系，而人与人、人与世界，包括人与家人、与周遭社会的人、人与自然世界之间，是属于伦理关系。而在人堕落之前，唯一的一样伦理关系就是夫妻、配偶、婚姻关系。那么在这一段经文里面，我们读到耶和华上帝说，那人独居不好，我要为他造一个配偶帮助他。如果我们仔细的读这一个信息的时候，你就特别的感恩，因为人的被造，上帝希望人成为有伙伴关系、有合作关系、有人与人之间美好的相处合宜的方式。人不是离群独居孤立的，每个人都是与别的应当是相连的、相关的，
而不是孤立的。从积极意义，我们有些时候想起来好像很复杂，哎呀，对我有什么好处？但我们现在从消极意义，你就真知道，人与整个自然世界，人与所有的人，真的是生命都是相连的，相关的。尤其是今年新冠状肺炎病毒这个瘟疫发生以来，我们真知道人绝对不是能够以他之外的人完全隔断隔离的，而是有关的相关的。如果你家中有一个人不幸感染了，全家人很容易就感染。如果你的邻居感染了，你跟他接触很容易就感染，甚至邻居摸了电梯摸了门把，你可能往后去摸就感染。你可能你去看医生，前面一个人感染了，你再去他用过的东西接触过的东西你也接触了，可能就感染。有些时候我们觉得，哎呀，人别人的事跟我们无关，但是如果你的孩子在学校几十个孩子有一个感染了，几十个家庭和几十个家庭相关的人都连在一起。人不是独居的，人是息息相关的，我们不是孤立的，而是息息相关的，不是独居的，不是可以跟别人隔裂开的，而是别人的命运跟你有关。我很小的时候，我的父亲所教导的一个最简单的道理就是，我们所有的亲友，所有的朋友，跟我们接触的人，我们周遭所有的邻居都要好，都要幸福，我们就幸福。人不是孤立的，上帝说那人独居不好，不是孤立的，要为他造一个配偶。于是耶和华把所造的各样的活物带到那人面前，那人一一为那些活物起名字，但没有遇到他的配偶。这给我们今天有重要的提醒，人伙伴真正的帮助者是人，不应当是人之外的物，不管是动物，不管是植物，不管是看得见的看不见的，都不能在至关重要的事情上对人成为帮助者配偶的关系。可是我们今天有一些人走入歧路，被物所控制，有的上瘾，抽烟上瘾，酗酒上瘾，有的面目某种，他宁愿养一只宠物，他却不爱不赡养自己的父母。所以我们要超过物事的控制，我们所爱的对象应当是上帝和人，不能够把人的爱错误的过高的给其他的。我们并不是说我们人不要尊重自然界，不，我们要用合意的方式尊重爱护上帝创造的世界，尽我们人最大的能力来维护上帝美好的创造，但却不误认为他是人的配偶。你不能够跟动物成为配偶，你不能够爱某种事情、某样工作、某种事物高过爱你的配偶。有的人爱工作，完全的投入进工作，要么不结婚，要么忽略自己的配偶。他所谓的我全身心的投入工作，可是没有真正的爱人，爱他的配偶。
所以这一段经文讲的这种关系之外，上帝怎么样为亚当造一个配偶呢？让他沉睡，起出一根肋骨。上帝通过亚当的肋骨造出夏娃，而这个意义在后面亚当自己所说的也表现出来，这是我骨中的骨，肉中的肉，可以称它为女人，是挚爱的，是宝贝的，是他的生命息息相关，他生命的有光的血肉相融的这种关系是配偶，而且这种关系是什么呢？帮助者。所以婚姻男与女夫妻之间是什么呢？是帮助者与被帮助者。我们不要觉得帮助者和被帮助者哪个重要，都重要，它就像齿轮关系，咬两个齿轮带动的时候，它要咬合吻合，而帮助与被帮助就彼此有不一样，男与女彼此不一样。所以我们也不要期望于你找一个配偶跟你一模一样，不可能的。其实想想也不应该，你如果跟你一个跟你一模一样的人在一起生活，那是多恐怖的一件事啊，你自己都不愿意要。所以配偶的关系是什么？是接纳，他一定跟你不一样的。你也不要以为要去改造你的配偶，不可能的。他的父母养育他二十几年，跟你成婚，他所教导的根深蒂固，而你在二十几岁、二十左右岁才跟他接触谈恋爱，你怎么可能改变他呢？我们不要有这种想法。能改变的是什么呢？只有上帝才能改变人心。我们千万不要误认为，哎呀，我有办法，我要按照我要的去找一个，如果他有什么的话，就要改变他。不，婚姻的本质是接纳，接纳，完全的，无条件，骨中的骨，肉中的肉，血脉相连，上帝配合的。所以在这里，谁是主婚人，谁是媒人，谁是见证人呢？上帝。所以婚姻的本质是上帝设立的，上帝是主婚人、证婚人和媒人，所以不能违背婚姻。婚姻的本质谁设立？在人堕落之前，上帝就设立这个关系，这个关系主持的是上帝。所以婚姻人人都当尊重，而成婚的条件就是后面所说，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联合，二人成为一体。人离开父母什么意思呢？就是意志、思想、身体机能、经济、生活、做判断、做决定，能够独立成人，能够成长独立。首先他是一个成年人，在心思意志抗拒外来的压力的，对付外来抗拒压力，生活经济独立，做决定独立，心思独立，他们不要依赖自己的肉身的父母过多。有人误认为人要离开父母是搬出去住，不是，而是心思意志判断决定能力的独立。人怎么样能成婚呢？心思意志经济生活做判断工作能独立成年，这接下去给我们的启发就是，人要信任自己的配偶，要以自己的配偶真正生命相连，互相帮助，互相支持。人不要结婚以后还啃老，还依赖自己的父母的支持，那就错了，要独立，要离开父母。人要信任自己的配偶，不要有一点吵架
一点闹别扭，立刻就去娘家，去自己的父亲家。男的找自己的亲人，女的又找自己的亲人来打架吵架。不，要自己独立。如果有什么问题，有什么纠纷，有什么不高兴，有什么别扭，两个人要独立，要解决，要面对面，要交通，要沟通，彼此信任，彼此磨合，这样我们的生活就蒙恩蒙福，有见证。愿上帝祝福你，不但得到信仰，你的生活，你的婚姻也蒙福，受上帝大大的赐福。主祝福你，保守你，保守你的家庭。